一到机场就要进入候机室等待采检，以后人员替大位登岛航班的旅客采检，确定阴性才会当通关。今天早上有4班，那总共是180人，那里面有14个确诊。10号开始入境全部体检，第一天8航班625个人，都有58人阳性，其中美国来的3个航班阳性率拢超过10%。过港6个航班287个人，有10来人阳性，也是美国上济。纽约来的航班阳性率高达14.29%，连机组员嘛伫风险当中。自去年8月到今，已经有15位国际航空机组员获得病毒，尤其正月初6了后，都有7位机组员确诊。继续采检都是要抓到温总的确诊者，尤其面对春节返乡潮，涨着增加92个境外刷日。通市长提问参讲，拜5、拜6会将近1万人入境，病例无排除超过100例，体检量嘛会更较严。比较担心的就是桃园机场是不是已经完全清楚这有多少人被感染了？他在潜伏期里面或者他的。只做一次核酸，它有20%的唯一性哈。确诊者若拢送北区的病院，可能还医疗量能放弃。卫福部处长建议，北部24间专责病房会使轮流收患者，共班机2个人带共一间，2摆 PCR 是阴性 ，CT 值超过30都会当出院。疫调匡列在跟病毒传播的速度在比赛，危机没有怎么解除，持续还有社区一直在暴露的风险在哦。敢会使讲变成病毒抓甲真紧，想要随消灭伊真困难。尤其机场是重要的风扇，所落来要是有真侪返乡的人潮，也是需要全面戒备。